20年前，世界最前沿的发明家怪博士发明了智能魔幻陀螺。智能魔幻陀螺拥有独特的个性，深受陀螺手们喜爱。更重要的是，智能魔幻陀螺极大拓展了陀螺对战的可能性。从此之后，智能魔幻陀螺对战逐渐演变成风靡世界的最高竞技赛事。来吧，握着我的手，我最信任的朋友。前方许多危险，不用怕，我在你身边。来吧，给我个眼神，携手开始新的旅程。无论多少曲折，不低头。最可靠的伙伴，我相信你。我们同时向胜利出发，要保持勇敢，最好的朋友。魔幻陀螺未来，我们一起走。第3集，缜密的谋略家。今天是陀螺竞技新人赛阶段的第1轮比赛，赛事即将开始。请参赛的选手们尽早到休息室候场，随时准备出战。可风，别紧张，虽然这是你的第1次比赛。对，人生总有第一次。不过这并不是什么难事。可风，哎，啊，居然睡着了。害我们这么担心你，起来，快起来！到我上场了吗？到我上场了吗？哎，冷静点，还没有。什么嘛，还没到我，我都快睡着了。我还担心他会紧张，看来完全是瞎操心啊。严可风，西亚，严可风，你做好比赛的准备了吗？那还用问？当然准备好了。你的对手是谁？擅长什么打法？你搞清楚了吗？我的对手，我完全不清楚啊。唉，真是服了你了。快看你后面的电子屏幕。这就是你的对手，荀德胜。他厉害吗？我没听说过他。你干嘛？你们不认识荀德胜吗？没关系，他认识你。严可风，我告诉你，你今天一定会被阿胜打得落花流水，因为阿胜看过你跟韩月的比赛，已经把你研究透了。你到底是谁？想干嘛？我林耀然，就是替我的好朋友荀德胜来向你下战书的。严可风，你凉了。这人真嚣张！第1场比赛由荀德胜选手对战严可风选手，请2位选手听到广播后尽快到赛场来。哈哈，终于到我啦！西亚，替我加油吧！你自己要小心哦。欢迎大家来到陀螺竞技的舞台。今天是新人赛的第1轮，是各位梦想着通向陀螺竞技顶峰的陀螺手所迈出的第1步。希望你们全力以赴，不留遗憾。接下来就是第1轮比赛的第1场，有请荀德胜选手。阿胜，加油啊！以及严可风选手。那小子永远都这么有干劲儿。双方准备就绪，即刻开战。裁判，
我申请这场比赛比双发陀螺。双发陀螺？听到了吗？他说要比双发陀螺。不行的。你可知道新人赛的默认设置是单发陀螺对决吗？但是双发对决并不违反规则吧？如果对战双方都同意的话，严可风选手，你同意双发对决吗？反正我有2个陀螺，但是他呢？小然，明白。有我的破雷先锋，跟小然的封天重甲，这样就有2个了。哦，那来吧。既然你们双方都同意进行双发对决，那么接下来就期待你们给大家带来一场与众不同的新人赛吧。他只看过我跟韩月的对战，那个时候我还不会双发呢。他一定是以为我不会双发，才提出双发对决的吧？什么？你怎么会双发？哈哈哈哈！没想到吧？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！我赢定啦！哈哈哈哈！严可风选手，没什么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双方准备就绪，比赛开始。魔幻陀螺发射！魔幻陀螺发射！魔幻陀螺的奥秘，就让我给你小小的展示一下吧。魔幻陀螺发射！破雷先锋，我来帮你。可风，快点让我上场，别让音速矩阵以1敌2啊！魔幻陀螺发射！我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破雷先锋，明白。啊！快点让开！我可是近身敏捷型的，你撞我撞得越狠，我就缠你缠得越紧。想甩开我可没那么容易。不好，真难缠啊！音速矩阵，荀德胜已经把你的数据分析得一清二楚了。天焰激发不出你的全部能量，这就是你的最大弱点啊！极焰风暴，去帮帮音速矩阵。没用的，极焰风暴是摆脱不了我的破雷先锋的。什么？这是我为你精心准备的战术，严可风，你就睁大眼睛看着吧。可风，我怎么甩都甩不开。不好意思啊，看中你就是我今天的任务，所以你别想去帮音速矩阵。音速矩阵出局，接下来就是全心全意对付极焰风暴了。破雷先锋，开始我们的组合攻击吧！明白。管你是1个还是2个，我都不怕。破雷先锋，我来啦！不好！好险好险！哼，你高兴得太早了。
极焰风暴！荀德胜1比0领先。阿尚，好样的！呵呵，你的每一个行动，每一个反应，都跟我设想的一模一样呢。什么？看来我针对你制定的特别战术一点都没浪费呢。只不过，我真没想到你竟然会这么轻易地答应我提出的条件，真是太走运了。啊？可风，对不起，我没事，我不怪你。呀，怎么办呢？我本来以为他玩双发一定玩不过我，结果没想到他是有备而来。音速矩阵、极焰风暴，你们有什么办法吗？我能有什么办法？我是主力攻击型的魔幻陀螺，我最喜欢的就是冲击对手。我是近身敏捷型魔幻陀螺，擅长缠斗和游走。可是该怎么对付荀德胜的战术？这就要看陀螺手的本事了。我只是个初学者。不管那么多了，跟着感觉走吧。双方准备就绪，第2局开始。魔幻陀螺发射！魔幻陀螺发射！看来这一局又要重复相同的画面了。我才不会乖乖认输呢！我先上喽！嘿嘿，魔幻陀螺发射！极焰风暴往战盘边缘撞！这么乱来，跟你这种喜欢念念叨叨、自言自语的家伙战斗，乱来不是最好的办法吗？我不会让你打乱我的战术的。魔幻陀螺发射！风天重甲，快点解决掉音速矩阵！哼，轻而易举。休想！什么？破雷先锋，你怎么没咬住极焰风暴？糟了，破雷先锋已经被极焰风暴拉开距离了，很难再缠住他了。严可风是什么时候看透我的战术的？居然这么快就被他破解了！极焰风暴，快加速冲锋啊！明白。你又想干嘛？躲开！什么？太棒了！极焰风暴，音速矩阵，再坚持一会儿。风天重甲，你的队友已经出局了。那又怎样？你的对手是我，正有此意。严可风得1分，比分1比1。耶！不是吧？哈哈，居然赢了！赢什么赢？还有一局呢。就是。怎么可能？严可风应该只是个新手，为什么可以破解我的战术？冷静，荀德胜，冷静。既然他能这么快破解我的战术，想必也是有备而来的。我只要想到反破解的战术，第3局就能拿下。既然极焰风暴已经找到办法甩开破雷先锋，那么干脆让破雷先锋先跟风天重甲合力去攻破音速矩阵，然后再回头对付极焰风暴。2个陀螺合力攻击的话，极焰风暴能量会更快耗尽，到时候就一举拿下他。双方准备就绪，第3局开始。
魔幻陀螺发射！魔幻陀螺发射！趁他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先拿下音速矩阵。魔幻陀螺发射！啊！他们想速战速决。可风，快发射我上场！好的。哎耶！极焰风暴！失误，居然在这种时候。看来阿胜赢定了。你没事吧？当然没事啊！别愣着了，还在比赛呢。这该怎么办？不管你做什么，都来不及了。等解决了音速矩阵之后，极焰风暴再上场也意义不大了，因为他肯定没办法凭一个陀螺的力量战胜我的2个陀螺。可风，可风，别愣在这儿了，快点让我去帮忙吧。那我们也只能豁出去了。魔幻陀螺发射！可风，你想怎么打？管他怎么打，直接把他们一起撞飞就好了。上吧！哈哈，明白了。极焰冲击！极焰风暴，你想干嘛呀？怎么会？极焰风暴，我们是队友啊！比分2比1，严可风获胜。好耶！极焰风暴，没想到你的能量这么强大，我真是太惊喜了。可风，继续努力下去，我们都会不断变强的。为什么会输呢？还是再看看吧。为什么他能这么快破解我的战术呢？严可风，你好啊！等等我！你刚刚在写什么那么入神呢？让我看看嘛。你到底在写些什么呀？哼，小气鬼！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在记录我和你的比赛吧？才刚比完，你就在研究这个了，怪不得你看起来战术很强的样子。哼，别说这些了，你还不是很快就破解了我的战术吗？我破解了你的战术。严可风，你是怎么想到直接用极焰风暴的绝招去破解我的战术的？该不会你其实比赛前就已经研究透了，只不过在比赛的时候装糊涂而已吧？你想太多了。我压根儿不清楚什么战术，只能凭感觉行动。凭感觉就能破解我的战术？我也解释不清楚啦，我只是让我的极焰风暴和音速矩阵发挥特长而已。当时场上的情况又是那样，我一心急就想出那样的打法了。你看，赛场上什么情况都会发生，计划赶不上变化呀。计划赶不上变化，我输是因为我缺乏决断力吗？你有话好好说呀。严可风，谢谢你让我明白了一些重要的事情，不介意和我交个朋友吧？当然。虽说今天是我赢了，但是跟你比赛的过程中，我才发现自己对魔幻陀螺一点儿也不了解。
以后你可不可以再多教教我呀？没问题。这么快就变成朋友了？小然，嗨，是你？对，就是我。原来你还记得我呀？你之前特意跑来吓我，我当然记得。之前的事，对不起啊。其实我只是想在比赛之前吓唬你一下，给阿胜加点气势。没想到最后还是输了，哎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所以你现在是阿胜的朋友，也就是我的朋友，以后请多多关照啦。哦，太好了，就叫我小然就可以了。阿胜，来。哎呀，谁要跟你握手啊？你比完赛忘了把封天重奖还给我了。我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忘了。对了，小然，你的对手是谁？一个戴帽子的，叫西亚。西亚，好熟的名字。对了，她不就是经常跟韩月一起的那个女孩吗？女孩子。西亚，比赛就要开始了，你干嘛还去休息室啊？见一见严可风。啊，找他干什么？虽然他赢得挺不容易，但毕竟是首胜，还是先去祝贺一下他吧。严可风，西亚，你是女孩子？林耀然欺负西亚是女孩子，藐视她的实力。西亚决定在赛场上用实力证明自己。结果在新人赛场上，西亚连胜2局，结束了比赛。林耀然无法接受自己被女孩子如此轻易的打败，向西亚提出去他家开的滑板场主题战盘上再战一场。西亚爽快应战，那么这场比赛究竟谁会胜出呢？请继续收看第4集。灵动魔幻陀螺王全国排位赛火热开战，带上全新魔幻陀螺，加入战斗吧！